熟了，捞个海螺啊，乖乖，太烫了啊，哎呀，乖乖，慢点啊，哎呀，黄断，这个精华啊，后边苦胆柠檬不要吃啊，肝也不要吃啊，那啥寒性太大，那啥我能吃活，哎呀，再来点汤更美味了。满满大肉，哇！属实的话，热吃香过瘾。熟喽，捞个猫眼螺，哇！这，哇，这就叫技术。猫眼螺的肉的话比较有嚼劲。哇，哎呀，哎，徒手开海螺，哎呀，还八爪鱼想跟着我，哎呦开不出来，用大牙签吧。喂，乖乖，海螺，哇，一口啊，一口捞它。看见没？这咋这么瘦呢？你过完年那啥的话，就像那个钱包一样，是不是？都瘪瘪的了，是不是？捞个鲍鱼，哎呦，乖乖，太烫，呀，牙齿摘掉，哎嘿，熟了，哎。捞个海螺，哎呀，哎呀，别断，别断，哎呀，完美，来点汤汁，哎呀，哎呀，这个虾的话，煮的时间长了。